满地都是矿泉水，这个是6月份，满地都是的呀。我给你拿一瓶，你看看，看都不是开口的，这个是6月份，满地矿泉水啊，有喝口。来，过来尝尝这个好吃不？挺好吃的呀。尝试过的尝红茶了，满地的饮料挺多。来看一看，整个龙海路都是饮料。来看看，整个龙海路都是饮料。这多少水？看看这捡水的啊！哎呀，已经2、3天没有来仓库了。今天来我们洪水退的差不多了，来到我们仓库看一下。由于地势高，我们家的仓库是一点水都没有进。但是地势低的仓库就遭殃了哈，听说几千万的酒哈全部被冲进沟里面了哈，被埋里面了啊！看见没有，大家都在这里捡酒呢，还有食品也全部都冲走了啊！一路上全部都是吃的，不是饼干子就是薯片就是辣条子啊，什么都有啊！我也发现了一包啊。我也发现了一包辣条，应该是新日期的这一盒，你看被水冲的都不成样子了啊！咦，这里也发现了一瓶酒，完好无损，看见没有？盖儿还没有。